好，其他消息要来看到的是呢，高雄市新兴分局啊，最近有几位八年级的年轻男员警啊，他们连续好几天都在仁武的一处篮球场来打球。不过呢，他们当然不是单纯为了要运动啦，其实呢是为了要抓毒贩。于是呢，他们天天埋伏在呢这个嫌犯租屋处附近的篮球场打球，就是为了要降低呢嫌犯的戒心。就这样呢，连续打了三天的斗牛赛之后呢，终于顺利的掌握了毒贩的出没的时间点啊，而且呢也非常的顺利的攻坚嫌犯的住家，成功的将他们逮捕。帅气运球投篮进框，三名大男孩在球场上挥洒汗水，就像青春热血的大学生。但别以为他们只是在打篮球，他们正在埋伏毒贩。我们都是比较年轻的员警去那边敲钟，然后知道犯嫌他有一点动静之后，我们就马上去注意他。原来这几名男生是高雄新兴分局侦查队员警，因为犯嫌行踪不定、神出鬼没，因此想到打篮球来降低嫌犯戒心。我以前有打系队啊，然后就是有打。比较有打篮球的兴趣，这样。员警每天在嫌犯租屋处附近球场报到，打了三天竞技斗牛赛，等到时机成熟。白色上衣男子就是员警们的目标对象，坐在椅子上不发一语。员警当场在嫌犯住家搜出两包安非他命以及四包 K 他命等毒品。全案经侦讯后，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。嫌犯平常开着自小客车四处在高雄市区贩毒，这次员警为了掌握行踪，埋伏三天，打了三场斗牛赛，最后也让毒贩措手不及，落入法网。华视新闻蔡孟君、邱显雄高雄报道。